看兄弟们，咱又发现一个什么螺啊？还两个啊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哎，去了。哎，还不错。哎呀，可惜这个破了啊。这个叫白眼宝螺啊，看上面很多小眼睛在看着你啊，漂亮吗，兄弟们？白眼宝螺啊，也是非常稀有的一个宝螺啊。看兄弟们，这里还有一个啊。哎，去了。哎呀，又是一个面包螺啊，太漂亮了啊！我正好也饿了，真想咬一口啊。太给力了啊，兄弟们！走，咱到那边看看。看，兄弟们，咱又发现一个什么海螺啊？去，看，又是一个黑色的骨螺啊！看，哎呀，太给力了啊！一给我的给，未给呀！黑色骨螺斑马螺，太漂亮了，兄弟们！关注我，每天带你海边捡贝壳。走，兄弟们，咱就在那上去。